猪带兔，猪带熊猫很。是你的小熊是吧？是不是你的熊熊？好忙啊！啊？睡了3个小时。我在家，现在还睡不着。晚上你想通宵不？刚刚想闹。今天我都没有力气哄他睡了，我有一点点困了。守株待兔，农夫拾起兔子绳，你再玩一会，兔子会自己送上爸爸就门的。哄你睡觉，农夫好不好？放声笑道：“啊，你不许这比耕地小省力脾气吧？多了。”于是他扔掉锄头，左邻右舍见到他都哈哈大笑。好了不？得一宿了不？老肖开始有点症状发出来了，但我们家这个小老虎才不管呢，一早又要把爸爸叫起来。老虎哎，起得比鸡早。真是起得比鸡早，鸡还没起来了，我嗓子开始有点哑了。这个家伙晚上就是时不时真的会咳，但是咳嗽慢慢加重了。今天还开始给他喂药了。吃药了我，几天没洗头了，那个发型。老肖今天早上扛不住了，然后坐在那儿就犯困。儿子还是有点咳嗽。看这个爸爸带病还要看着他，因为我们俩3个一家人全病了。老肖是昨天一早上还冷，然后昨天白天就吃药了，没用。到了晚上8点半9点钟开始37度7，然后就一晚上，整晚上持续这个温度，到现在还是烫的。然后这个小子嘞，那告状了啊！半夜2点钟就开始不睡觉闹，等于我昨晚上几乎就没睡，一大早就把他穿衣服起来了，刚带他兜了一圈。我现在去喝水，刚刚在喝水，我让老肖帮我看一下，不然我连喝个水都不行。来哥，哎，老肖症状就是低烧，全身骨头痛。然后这个家伙是有，就跟大家都一样，高烧是好了，但是伴随着就是咳嗽，应该是咽喉痛，喝奶的时候喝着喝着就会哭。刚开始一点点咳，现在一天一天咳嗽加重了，我也是咳嗽，但都在吃药。你放屁吧！来，安慰你有放屁。你怎么样？你现在是现在什么样的情况？发冷。发冷啊？头痛。你那个枕头，你睡枕头上。发冷，头疼。对，发冷头痛，然后喉咙有点也是要咳了。要咳了。那就是全家都是一样的症状嘛。还有这个家伙昨晚被我骂了，一哭就是那种尖着嗓子歇斯底里的哭，那哄的真的是哄不好了。后来我就把他就看着他，就跟他讲，你要再这样哭，妈妈啊，你又那样哭了，听话了啊，听话啊，爸啊，妈抱。你看老邵一夜之间，50岁老头子来了。
我让他穿了高领，我也穿了高领。啊，宝宝的话在帽子家里面地上扣着，就那种身体像就是漏风了，身体漏风了，到了都是冷的。我现在最担心就是他咳的话导致肺炎。还好他很乖乖的给我吃药，但他不喝奶了，是吧？昨晚上一晚上还没喝到120，早上也没喝。喉咙痛，应该是喉咙痛。早上喝了点白粥，我加了一点土豆，然后这个家伙还蛮怪的。我们喝粥把它放这里，他还玩得挺嗨的。那个，不可以这样叫，宝贝。老邵一早在包中药了，我们买了10副预防的，10副治疗的，预防的还没吃完，现在开始吃这个治疗的了。刚才他玩玩具，然后玩着玩着就开始哭，给他换了尿布，衣服还没穿好，又开始那种歇斯底里的哭，没办法给他裹了爸爸的衣服，然后喂了点水，就睡着了，还是不肯喝奶，真的是他饿得肚子咕咕叫，就是不肯喝奶。老肖说很多小孩都有这种厌奶，这真的是头疼，就感觉他生的这个，哎呀，这个年代真是很遭罪。你就发现你很无能为力，药是还有很多，他也在吃。我跟老肖讲，就是不知道什么时候是个头，也不知道这病这种到底多久能好，有没有说彻底好了的朋友们？否则我们真的不知道。反正我的病情是越来越重，主要上半夜就是起来觉得喉咙好了点，下半夜可能照顾他吧，又凉到累到了，早上起来喉咙又开始痛了。这种病到底多久才能好？是10天半个月，还是一直时不时都有这种症状在？我现在最可怕的就是那种他们说的什么咳嗽太久了会得那种白肺，我真的觉得很恐怖的事情。他咳不是经常咳，他偶尔一下咳一下咳得很厉害，咳，是不是咳？我现在在给他吃那种止咳的中药。你看我们家小不点，无论他再乖再坚强，他都觉得难受，所以一直哭闹。大了，把药喝。现在这不是宠不宠的问题了，只要他能睡得着，要我们怎么着都行。